如果让你第一视角看动物世界，你最想先去哪里看看？夏田意外地进入了一种动物的社会系统，开场就接受了最强女武神的接待。在这个国家，身穿黑色西装的旅人都会被奉为贵宾，所有人长相一样，所以身上的数字是他们识别对方的方法。而这些正在劳作的竟然都是未成年，他们是国家的主要劳作者。夏田疑惑了，那你们的成年人都去干嘛了？原来这是一个不会老化的国家，那就没有年龄的细致分别，大家都是一个团结的集体，繁殖工作则交给女王就行。到现在你们有猜到这是什么动物吗？他们以白鼠为食，并以粮食为基础构建一个地下王国。女武神靠着前辈72号的日记学会了培育白鼠，而到了最后一页，赫然写着我要反抗毒犬女王的字眼。难道女王真的是毒蛇般的女人吗？她还是不敢相信。女武神带着夏田前来参见女王殿下，女王给她灌输着一堆的浓鸡汤，这不就是洗脑专业户吗？临走前还给了女武神每天必吃的胶囊，由于这个要美容养颜又健康，女武神送给了夏田当做见面礼物。而就在此刻，没有每天按时吃药的女武神开始恢复记忆，72号的话不断在脑中回荡。而此刻外出的女王也发现了她，原来保健品的作用就是给手下单纯洗脑的道具。女武神发现了女王的暴走，决定亲手了结了女王。谁都没想到女王胸口的数字赫然就是自己的前辈72号。这小小的动物世界居然还演起了宫斗剧，夏田人都傻了，怎么还想回去追剧了呢？原来这种生物就是裸鼹鼠，女王是他们社会体系中最高的等级存在。天敌是蛇，在同伴被吃的时候会把队友的退路给封了，就像是我方盾山一样，都是国服好队友。裸鼹鼠的完美设计被神明一秒通过。最后一个小彩蛋，女王洗脑用的保健品其实就是自己的粪便。